请收看慧律法师博学讲座。问：如者因何？如答：如是不动意呀。如就是不动的意思啊，心真如故啊，名如也。是指过去诸佛行如不动此行，也得成道；现在佛行此如不动之行，也得成道；未来佛行此行，也得成道。三世诸佛所修正道，没有差别。所以如不动不起一相，诸位是修行的根本呢、啊。离一切相，尽名诸佛啊。修行要抓到的根本呢、啊，就好办事啊。要不然你就会在假象拼死命的打转呢、啊。维摩诘经这么说：诸佛亦如，诸佛如亦如。诸位，写三个字，如什么？就是毕竟空。弥勒菩萨也是悟到毕竟空，乃至一切众生为什么都是如呢？四大本空，无一无我，不可得，也是如。何以故？佛性不断故。佛性就是我们的觉性啊，把这个虚幻的东西灭尽了、啊，觉性不灭，佛性不灭啊，不断就是不灭、啊。所以我们每个人修行是什么呢？也就是要了悟我们的清净法身呢、啊，就是佛性啊。要不我们坐在这里这么辛苦干什么呢？啊，世间人行善呢、啊，死亡断气以后都到天堂去享受啊，啊，摆脱这个色身呢、啊，臭皮囊色身呢、啊，到天界去享受啊。啊，他只有行十善啊。我们今天是开大般若智慧啊，开大般若智慧啊，我们将来的果报可不得了啊。是佛的净土啊，哎，说我妈妈这几天生病啊，说我说呀，说来参考一下，开大般若智慧的呀，跟不开大般若智慧就差很多啊。就我们兄弟啊，是有一些看法不同。有时候呢 ，sometimes is not always 啊啊！我的妈妈85岁、86岁了啊啊，她也快往生了、啊，是吧？然后啊，她就交代大姐一句话呀，说：“哎呀，你是做姐姐的人呐、啊，我死了以后啊，千万不要让这些兄弟姐妹啊散掉，意思就是还要继续联系啦、啊。”嘿、hey, ，不开悟，不开悟，万法本空，哪有什么来气生灭真假的，对不对？延伸就存在兄弟姐妹嘛，人走了，那这就是不走还是空啊，走了也是空啊，对不对？还是挂碍，还是挂碍。总是希望兄弟和好是他的期望啊！我告诉你啊，85、86岁啦，什么时候啊，这口呼吸进去不能出来啊，就是不见了，还怪这种东西。我进去他就你每次讲经为什么要给我漏气呢？漏气呢？因为答案就是我不敢讲别人，讲你比较好。就这样子，开大智慧禅，兄弟本来就存在了，这就是现在不死你也是空啊，对不对？要联系，有缘就联系啊，没有缘就没关系啊，就没因缘嘛，是一切众生都是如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哎，那我们是不一样啊，哎。我们的命的名字也是一样啊，你叫什么？小姐，你叫什么？我姓如，如什么？潇潇，哦，就如潇潇小姐啊，哎，你叫什么？金，哎，对，哦，我金大白啊，啊，你姓林，啊，名叫道灵，哦，你林道灵啊，林道灵啊，啊，
哎，啊，你是谁？我是老，啊，你是名嘞？我偏，哦，老偏，大干么？嗯，哎呀，所以说呀，一切众生其实真是不可得。你看，开大智慧就完全不一样，是吧？何以故？福心不断，有清净的本性故啊！啊，好了，快10点了，我不讲了，明天再讲一天了，就休息。